羽毛球担当前世界球后戴资颖伫昨暗晡正式宣布讲，伊要来退役，也伊感谢球迷一路上甲伊相挺，支持伊大大细细比赛。台湾头一位世界羽球球后戴资颖，但出互人着惊的消息，七暗伫面册尾将宣布正式退役，感谢球迷陪伊同齐行过大大细细比赛，也讲到去年奥运大上出征，煞填补伫有赛最终战的遗憾。大分一出，球迷一直留言，总统赖清德也向戴资颖讲一声辛苦啊，予伊满满的祝福。泰国球后伊瑟农也打出相片，祝福好朋友会当过上美好日子。戴资颖为2023年底正面的伤势，都一直时好时歹，大大影响了后的比赛表现。31岁戴资颖自国小3年啊，就开始接触羽球，是台湾羽球史上上少年的家族选手。2009年开始进军国际赛，2年了后，就伫洛杉矶公开比赛中摕到生涯头一个职业赛冠军。2014年，佮较伫世界羽联超级系列赛总决赛摕到后冠，成做台湾第一人。2016年，佮较登上世界球后，建立在会214周的小戴奖牌。2020年东京奥运虽然输中国对手，又愿为咱国摕到一面女单银牌。今年初戴资颖出席生涯致敬典的时，就捌互记者问到退休的问题。可能运动员就是都会有离开赛场的一天，但我觉得就是我的精神不会，我想要带给大家的精神是相信自己，永不放弃。希望这个精神可以一直陪伴在大家。为亚电视旁边，今麦宣布退役，为16年的羽球生涯做一个结束。爸爸看到戴资颖多年来征战摕到的奖牌，也有话要讲。应该是12岁啊。哦。这第一届出去比赛的选手证啊，2007对。你个人羽球是伊的最爱嘛，所以伊嘛是会搁伫羽球这个方面啊，看要安怎传承，要来延续。戴资颖讲，还未想好退役了后要做啥物代志，也毋过会当体验，毋免互闹钟啊叫醒的生活，也希望戴资颖的精神会当陪伴球迷继续前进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